各位喜欢兰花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安格斯。今天我们要来讨论我对这一颗兰花在它开花之后所做的改变，从传统的种植到纯水耕、纯水培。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我影片的新朋友，我的 YouTube 频道是一个兰花频道，我在这儿与你们分享兰花相关的种植要领、个人经验、学习到的技巧、兰花欣赏等等等。如果你想要学会怎么养兰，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这样每当我上传新的影片，你就会收到及时的通知。这颗兰花，我对它的花照相最后是在3月初，那前前后后没有很仔细的算，但是它大概开了差不多2个月。那15块钱左右的价格啊，开2个月其实是相当经济又实惠的，这是为什么我喜欢兰花的起原因之一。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来看一看这颗兰花，我对它是做怎么样的处理。这颗兰花原本是种在水草水苔里面，那我花了一点时间，非常小心翼翼的把水苔尽量都抽出来之后呢，然后再用莲蓬头大量的把它的一些比较细小的屑冲干净，好，然后呢，我再用双氧水或者是酒精对它进行喷洒消毒。或者是除一些可能有在上面的一些小虫啊等等。那在处理完这些东西之后呢，我就让它放在这个杯子里面，静置24小时。原因就是要让它的根系呢，干哦。那这24小时的时候，有时候你会发现啊，它的根系有一些啊，也会继续的开始的干瘪。或者是变黄，或者是溃烂，你就可以在还没有入水的时候之前，就可以先再把它修剪得更干净一些。我个人是非常建议这个24小时的静置期，原因是因为啊，如果太早入水，那它根继续烂的情况之下呢，你的水可能就会浑浊，那你又要常常的换水。那接下来的几张图片就是让你看到说，其实啊，有时候水耕啊，它的容器啊不一定很重，所以你一定要用一个外杯，依照你个人的喜好，让它增加它的重量，以至于不会让你很轻易的就被弄倒。那这个就是我目前喜欢使用的蓝色的塑胶杯。除了便宜之外呢，其实它的另外一个作用就是能够阻隔阳光，所以我的水培蝴蝶兰里面的水还有它的根呢，就比较不容易会有青苔的产生。这个兰花有2个花梗，那在它比较长的主要的花梗呢，有次花梗的形成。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兰花，在我5月初的时候的一个水位的情况。你可以看到，它大部分的根系都在上面，那只有大概1/3，杯子的1/3是水位，有水的部分。那而它的根啊，其实也就只有最下面的根系的一些根系才接触到水位。这个呢，这个是我个人的喜好，不见得说它所有根系的1/3都一定要在水里面。原因是因为它只要有根系能够吸水，它就有办法能够让整株都吸到水。那如果它在适应不良烂根的情况之下呢，是一点一点的烂，而不是很多根系1/3的根系一起烂。那你现在看到它的这个次花梗就是刚刚提到的次花梗正在形成。那这个是在大概5月的时候。那这个叶子4片叶子目前没有长新的叶子，但是呢都非常的硬挺，然后它也陆陆续续在长新的根系了。所以呢，感觉上这颗兰花目前是适应的还挺不错的。为了增加底部的重量，我把它放到瓦盆里面去，这样子它比较不容易倾倒，进而保护上面正在成长的次花梗。接下来呢，大概在5月底的时候呢，我又重新检查了一次它的根系。好，那这个就是它根系的一个状况。之前啊正在长的这些根系啊都越来越长所以其实呢，我一样可以把水位保持在1/3的部分呢，它就一样能够都非常好的吸水。那现在呢，在5月底的时候，这两个花苞已经逐渐形成越来越大，所以在不久的将来呢，我们应该又能够看到这颗花的开花。
这边在影片结束之前，要跟大家再来稍微讨论一下我剪花梗、修剪花梗它的部位。当然，在修剪花梗之前，你的剪刀一定要经过消毒啊，比如说用酒精或者是双氧水喷过之后呢，静置一段时间再去修剪它，或者是直接用火烫一烫也可以。但是呢，其实如果你不喜欢用火，其实用酒精就非常的足够。因为花梗里面呢，我个人认为是它还会有一些养分能够让植株吸收回去重新利用，所以我剪花梗的地方一定都是在它最下面一朵花开花的那个地方的下面剪掉。那它如果陆陆续续再有其他的部分干枯，我再因为美观的问题上呢，再继续的修剪，否则的话呢，花朵的最下面一朵花，它开花的那个枝节的地方的下面，就是我剪花梗的地方。修剪完花梗之后呢，可以酌量的用一点肉桂粉那你可以用棉花棒沾一点肉桂粉，然后在它伤口的地方呢，稍微的沾一点肉桂粉，让它加速干燥，这样子呢，能够避免其他的一些病菌的感染的可能。但千万注意不要撒到根系上面，因为根系也会干掉。以上就是今天为您带来的影片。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请帮我在它的下面点个赞。如果你要继续与我一起学习怎么养兰，别忘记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谢谢您的观赏，我们下次再见。